一生，何求很短，却很经典。不求万人怜惜，但求一人懂得。不求房子多大，但求一家温暖。不求车子豪华，但求一生平安。不求才高八斗，但求思想丰富。不求人生辉煌，但求一生无悔。不求长命百岁，但求身体健康。不求日子精彩，但求充实快乐。不求阅人无数，但求有你就好。人这一生不必有太多要求，简简单单就好。这段话送给自己，也送给我最重要的朋友，希望我们都能把心态放宽，让日子越来越和顺，让自己越活越年轻。